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我和同事一起去买彩票，我中了6000，同事中了6000万。昨天还说要和我结婚的女友立刻甩了我，转头去贴同事，还嘲笑我不自量力。女友理直气壮：“你这个屌丝懂什么？有了6000万，我们这辈子都不用工作了，谁还陪你住这个破出租屋？”可他不知道，我是体验生活的公司继承人，家产千亿，正打算和他坦白身份并求婚。后来女友后悔，哭着找上我。窈窕绝美的顶流女明星打开门，笑着问他：“我老公在睡觉，你找他什么事？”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晚上9点。我拎着小熊蛋糕，小心翼翼地走进门。今天这家蛋糕店排队打卡的人太多，我足足站了2个小时才买到。不过没关系，谁让徐旭喜欢吃呢？家里居然是黑的，我以为徐旭睡觉了，放轻手脚走向卧室。等等，卧室里男女放肆的调笑声忽高忽低，我一下子就认出了声音的主人。是我的同事林奇和女友徐旭。你哪儿都比李基厉害，他那个废物整天说要给我好生活，不还是一个打工的，哪儿比得上你？彩票中了6000万，我浑身冰凉。前一段彩票中了几个亿的新闻一出，林奇就拉着我去买彩票，结果出来的第2天，我还真中了6000。不过林奇没来上班。我没想到他居然真的中奖了，我更没想到我谈了2年的女友居然这么快就背叛了我，还公然把林奇带回家，分明是根本不怕我发现。屋里放纵的声浪终于缓缓平息，门打开，一脸涛足的林奇和徐旭几乎全裸着走了出来。看见我，他俩明显一惊，旋即想起什么，又直起腰来。徐旭冷哼一声：“回来了，正好告诉你，我把你甩了，收拾收拾滚出去吧。”林奇得意地看着我：“别怪哥们挖你墙角，我也是为了你好。小旭跟了你这么久，也没过上好日子，现在我有钱了，不比跟着你这个窝囊废好。”徐旭跟着我，没过上好日子。毕业后我就进入大公司上班，一路打拼，做到现在部门经理的位置，月薪2万。徐旭是公司前台，认识我之后就辞职了，我的工资卡全在他手里，他每个月都花干花净，想买什么我从不阻拦。我们现在住的房子是我全款买的，名字却是徐旭，我对他还不够好吗？徐旭看向我手里拎着的蛋糕，嫌弃地接过。林奇打开闻了闻，一把灌进垃圾桶。什么垃圾食材？走，小旭，我带你去吃米其林。徐旭粘在林奇身上娇哼：“李记穷死了，都没给我买什么好衣服，去米其林，人家都会嘲笑我了。”徐旭的衣服只挑大牌买，没有一件下了5位数的，这都不算好衣服，那什么算？林奇挺起胸膛，从没健身过的虚浮白肉微微颤动，显得十分滑稽可笑。叫老公，老公给你买。徐旭得意地睨着我，掐着嗓子：“老公，老公，再给我买钻戒好不好？我想要3克拉的。”恋爱2年，徐旭在我面前从来都是趾高气昂的御姐形象，哪里像对林奇一样小意讨好过。我不想再听这2个渣男贱女的对话，空着手走出门，兜里的小方块硌得我腿发疼。那是一颗价值2000万的钻戒，是我前几天在拍卖会上拍下，准备和徐旭求婚用的。2天后的公司年会，我原本打算当场和徐旭求婚，顺便公布我公司继承人的身份。现在身份依旧按照计划公布，只是求婚就算了。
我掏出钻戒，干脆利落地扔进垃圾箱，头也不回。我到楼下酒吧喝酒，不说别的，单纯为了祭奠这2年为了狗的感情。2年前，爸妈得知我谈恋爱了，调查一番后，委婉地提出要求，只有一点：等我有能力登上公司副董的位置时，家里才会承认我们的关系。在此之前，我一切金钱的花销都会被限制。现在想想，还是上一辈人有生活经验，早早看出了徐旭的本质。刚刚爸妈知道我分手了，安慰了我几句，立刻放开了我消费的限制。我正喝得起劲，忽然有人来咬我：“先生，很抱歉，刚刚有一位女士包场了，我们需要把其他顾客都请出去。”我皱眉：“他给多少钱？”“我出双倍。”说完，我顿时感到一阵豪爽。跟徐旭谈恋爱的2年，我把钱都给他花了，还不能从家里拿钱，天天省吃俭用，活得比狗都惨。那人很是为难。“先生。”一个熟悉的女生含着笑意在我耳边道：“哟，这么大口气啊！”我揉揉耳朵，疑惑地抬头，对方的脸一下子闪花了我的眼。这是一张经常在电视屏幕上出现，吸走无数男人甚至是女人目光的脸庞。江雪。江雪嗔道：“还认识我？不错。”转而对身旁的人说：“他就算了，其他的人赶走就行。”我捂着脸直叹今天倒霉。听说某人失恋，我戏也不拍了，来看看你哭成什么样了。江雪一脸狡黠的笑。我咬牙切齿。我和江雪从小一起长大，双方家长是事业上的合作伙伴，我俩的关系却是针尖对麦芒，从小吵到大。我们从小一起玩的朋友有个微信群，刚刚我就在那个群里说了自己被绿的事情，没想到江雪还是这样，火速赶来，只为嘲笑我。2年前，我和徐旭刚谈恋爱不久，就听说江雪进了娱乐圈，整天拍戏忙得要命，我们就渐渐疏远了。江雪正想说什么，我的手机却忽然震动起来，是徐旭。接起来后，江雪忽然伸头过来，凑近一起听。她的脸离我太近，近得我几乎能看见她脸上细小的绒毛和眸中的水光。李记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把钥匙全拿走了。我和林奇出了趟门，现在回不去了。对面徐旭破口大骂。我回过神，是又怎样？你找开锁的吧？你以为这样在我面前刷存在感，我就会回心转意？屌丝就是屌丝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江雪忽然夺过我手里的手机，掐着嗓子笑嘻嘻：“你别狗叫了啦，我老公都睡不着了。”对面沉默片刻，滴的一声挂了电话，紧接着又是一个电话打进来，是徐旭他弟弟徐耀祖。一接通，对面的人就扯着嗓子叫起来：“给我打5万块钱！”往常徐耀祖总是用这副口气来和我要钱，少则几千，多则几万，拿去泡吧请客，过得快活极了。有时临时需要钱，凌晨2、3点也会打电话来向我要。我平静道：“凭什么？我和你姐已经分手了。”对面显然愣了一会儿，旋即声音更大：“快点打钱，我这边麻将输了，不交钱要挨打的。你不就是喜欢舔我姐吗？敢不给我钱，我就让我姐再也不见你。”我直接挂了电话。徐耀祖挨不挨打已经不关我的事了，不过徐耀祖的话倒是给我提了个醒，目前还不能和徐旭一刀两断。我和徐旭养了一只柴犬，叫旺财，平时铲屎洗澡都是我来。现在分手了，我得把旺财带走。江雪开着车，一路把我拉进一栋豪宅。“这是你家？”
我睁大眼睛，江雪点头，不过耳尖有些发红。我不由得有些好笑。江雪，你也不小了，别忘了我可是个男人，这么晚带一个男人回家，他可是会误会的。我原本只是开玩笑，没想到江雪点头，误会就误会啊，不知道是谁先开始的。我们狼狈地抱在一起，贪婪汲取对方身上的气息。房子里的空调刚开不久，裸露的肌肤触碰微凉的空气，下意识朝着暖和的地方伸去。灯关了，我们相拥倒在大床中间。江雪微微睁开眼睛，迷蒙的双眸倒映着窗外点点繁星。我却忽然回过神，坐了起来，跌跌撞撞离开房间。我不能这么对待他，我刚分手就这么不明不白和他睡在一起，对江雪不是个公平的事情。我一夜没睡，4日一早就去了和徐旭住的那个小区。我刚刷了门卡，却被保安拦在门外。保安一脸嫌弃，701的住户已经说了，你们分手了，不要再来纠缠他。我气笑了，我是来拿行李的。再说了，这套房子是我买的。保安嗤笑，就你，鬼才信。你知道这里的房子值多少钱吗？说着，又上下扫视我一眼。瞧你这个样子，一股穷酸味。我身上是一套为了省钱买的地摊货，再加上一晚没睡，是沧桑了一点。至于这套房子多少钱，这个小区都是我家盖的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我不想和这个狗眼看人低的保安多说，准备报警。保安却一巴掌拍掉了我的手机，手机砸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保安一下子收回手，这可不怪我，是你非要进小区骚扰住户的。我被他这话给气笑了。身后一道尖酸的女声又响起，李记，你怎么又来找我？你别以为纠缠我就会回心转意。徐旭穿的人模狗样，紧紧抓着林奇的手，俩人身上挂满名牌，徐旭的脖子上甚至挂了3条金项链。林奇的裤子太长，穿在他这个矮冬瓜身上，脚踝那里甚至堆起厚厚的一大截，显得十分滑稽。徐旭鼻孔朝天，我知道你还是喜欢我，昨晚还特地找了个女的气我，想让我吃醋是吧？李记啊，哥发达了，也要劝劝你。林奇看着我，几分得意，几分阴毒。你是长得还行，但咱们男人啊，拳头才是硬道理，有钱了拳头才硬，你说是不是啊？你这么穷酸，哪个女的会看上你？徐旭喜气洋洋，林哥都说了，要给我买最大那个戒指，少说也得10几万呢。如果徐旭知道我差点送了他价值林奇一个身家的戒指，恐怕会当场发疯吧。我直接问，旺财呢？徐旭一脸嫌弃，早上就扔了，谁知道跑哪去了？寒冬腊月的，徐旭和林奇竟然直接把狗扔了。我立刻转身要去找，林奇的手却忽然搭在我肩膀上。你睡了我女朋友这么久，我有点不爽。林奇磨着牙，这样，你给我跪下道个歉，再磕个头，我就不追究了，还赏你5万块钱，怎么样？明明是林奇撬我墙角，到他嘴里变成是我睡他女朋友。徐旭得意地从包里掏出一大沓钞票，啪啪摔在我脸上。我皱眉，一把打掉他的手，谁知道徐旭没抓紧，钞票像天女散花一样飞得半条马路都是。林奇气歪了鼻子，叫嚣：你去，跪着把这些钱都捡回来，我就把钱赏给你。徐旭娇笑，李记恐怕都没摸过这么多钱呢。那确实，毕竟徐旭每个月只给我50块零花钱。我冷笑一声，正要开口，徐旭却看着我身后尖叫起来：林哥你看！我也下意识扭头，
看见3辆迈巴赫排成一溜，直直向我们开过来。领头那辆我一眼就认了出来，是江雪的车，肯定是咱们刚订的那辆车。车行的人看咱们有钱，特意送过来巴结我们。徐旭搓着手，激动万分。林奇也瞪大绿豆眼，后面怎么还跟了几辆法拉利？法拉利是我家的车，江雪这是干什么？怎么还把我家的人也给弄来了？徐旭逆着我，得意道：“赏你多看几眼，凭你恐怕这辈子都看不到迈巴赫吧。”领头那辆停在我的面前，徐旭兴奋得快要跳了起来。林奇哼了2声，我看服务不怎么样，都停到李记那边去了。等工作人员下来，我就要投诉。车门打开，一双雪白的长腿伸了出来，林奇眼睛都直了，嘿嘿笑，是个美女，服务还不错。听了这话，徐旭气得咬牙切齿，却又不敢说什么。想当初他花我的钱时，可从没像现在一样伏低做小。江雪从车里出来，摘掉墨镜，下意识捂着眼睛缓了缓。林奇已经双眼冒光凑了上去：“来送车的，你们工作人员长得挺不错啊，走，去我家喝口水吧。”他的肥猪手伸向江雪的腰时，我眼疾手快，一把拍掉。林奇顿时怒了：“李记你！”他扬起手要打我，却被一旁的黑衣保镖拦下。林奇不耐烦道：“闪开！我才是消费者，是上帝，我和别人的私人恩怨。”江雪终于缓过来了，迷惑地低头看着林奇和徐旭，又看看我。林奇嘿嘿笑着：“美女，我是买车的人，不是他。”“什么买车？李记，你把车卖了？”江雪看着我大笑：“你家不是把你的卡还给你了吗？”林奇和徐旭双双愣住，张着嘴傻在原地。我笑着看了他们一眼，揽着江雪的肩坐进后座。一旁的保镖立刻坐进前排，发动车子。林奇涨红了脸，上来要扯我的胳膊：“你们搞什么？我才是车主！”保镖不理他，一脚油门，让他俩吃了一嘴车尾气。车上，徐旭的微信轰炸了我一路。那个女人是不是江雪？那个电影明星？李记，你被他包养了，等着瞧！就算攀上大明星又怎么样？人家还不是玩玩你就扔。林奇也是气急败坏地辱骂我，最后还添上一句：“你要是介绍我和江大明星认识认识，咱俩一起工作，我分你提成。”林奇这时也想被江雪包养，江雪又恶心又好笑，就他比我还矮一头，丑得像反祖，还想被我包养，老娘包也得包个好货色吧。对了，江雪看向我：“我都把你家的人也带来了，你怎么不告诉他们你是谁？”我摇摇头：“不急，公司年会马上到了，那么盛大的场合，岂不是我公布身份的好时机？”徐旭和林奇给我戴了这么恶心的绿帽子，直接吓走他们，实在是不够痛快，就让林奇和徐旭再自嗨2天吧。秋后的蚂蚱蹦跶不久了，车子停下后，我一抬头，保镖早就走了。“江雪，你怎么又带我来你家？”我大惊失色，昨晚的事情还历历在目。江雪得意道：“你也没说要去哪啊？”他一步一步逼近我，我一步步后退，直到我们都进了别墅大门，我一下子坐在沙发上。事到如今，我也不是不明白江雪的意思，可我搞不懂她是什么时候开始对我有意思的。我想得出神，一个不注意，直接把这句话说了出来。江雪眯起眼睛，恶狠狠地看着我，像一只龇牙咧嘴的兔子。“给你2天时间，好好想想。”江雪趴在我怀里，环住我的脖子，一口咬上我的耳尖。“李记，你真是块木头。”其实严格来说，
江雪算是我的白月光，小时候不懂事，喜欢哪个小姑娘就拼命找她的事儿。后来我们吵吵闹闹久了，直到江雪离开，我也没能开口说出心意。后面和徐旭恋爱，虽然也是真情实意，不过当恋爱终结，从前的白月光落在我身上，我有什么不珍惜的道理？况且我也明白了，恐怕年少时江雪对我也是一样的心思，只是两个人全身上下嘴最硬，谁都没开口，我也咬了回去。这一场酣畅淋漓，我们先是在客厅，又去卧室，最后跌跌撞撞进了浴室，花洒摇摇晃晃地喷着，淋得人心都是湿热的。这2天我一直待在江雪家，旺财也在附近的街道找到了，只是脏了一点，倒是没有吃苦。他对江雪比对我这个主人更加热情，江雪开心极了，天天陪他扔飞盘玩，中间回了一趟我家老宅，简单解释了一下最近发生的事情。爸妈不以为然，笑着拍拍我的肩，年轻人嘛，一时被感情迷昏了头也正常，吃一堑长一智，等到过2天公司年会，我们就宣布一下你的身份，准备好接我的班吧。我爸笑得开怀，我和你妈终于可以退休，去全世界到处看看了。我妈冲我眨眨眼，对了，今天怎么是小雪开车送你来？你们2个？我爸笑着摆摆手打断我妈，年轻人的事情我们就不要管了。这2天我住回我家，开着我最喜欢的那辆车去公司，腾出了我原本的工位。我看到林奇的地方也是空空如也，去问了财务，发现他只是请假，还没有离职。翻翻微信，林奇和徐旭可没闲着，朋友圈都快被这2人挤爆了。林奇早就把中奖消息公然发在朋友圈，引来下面一串人开口借钱。徐旭和他早上飞哈尔滨玩雪，晚上就在三亚挖沙子，住5位数打底的酒店，还总是写小作文阴阳。亲爱的陪我来了向往已久的地方，我好感动，还是有钱好。奉劝大家，嫁人一定要嫁有钱人，凭什么陪那些屌丝们吃苦？他们的朋友圈完全没有屏蔽我们的共友，也就是其他同事们，明眼人都能看得出徐旭甩了我，勾搭上了林奇。于是他俩的朋友圈下异常安静，没有一个同事冒头点赞评论。有人私下来问我，我没有掩饰，直接说出徐旭和林奇绿我的事实。同事们三观都很正，连连安慰我，一边鄙夷这2人的所作所为。一个人跟我说，他俩这2天真是往死里花钱啊，林奇不心疼吗？他可不是个大方的人。确实是这样的，林奇是那种对方借了他卫生纸也要数着格子让别人还，甚至还要利息的人。我笑了笑，等着瞧。按照徐旭那个花钱速度和做的程度，我看是林奇的钱先被花光，还是耐心先被耗光。年会那天，我穿着高定西服开车到楼下，正好撞上同样开车来的林奇2人。林奇看到我的瞬间，眼里闪过一丝嫉恨。人靠衣裳马靠鞍，我原本外形就不差，加上7位数的装饰，怎么看都比林奇气派多了。攀上大明星了就是不一样啊，穿的人模狗样的。林奇五官扭曲，怎么还开大众？你这小白脸舔得不称职啊，大明星也没多赏你点。我无语地看了一眼身边的辉昂，是大众不假，不过要200多万，是我大学时随手买的一辆。徐旭得意地靠在迈巴赫上面，我懒得搭理他们，转身走进公司。职场人的嗅觉总是很敏锐，再加上我也没有刻意掩饰，我们部门的人都知道了我是董事长的儿子，
这2年只是隐藏身份来历练，一时之间巴结我的人源源不断，而且都在嘲讽林奇2人，尤其是徐旭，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就在同事们讨论的热烈时，林奇和徐旭挽着手走进会场，大家一静，都对他俩报以看智障的眼神。徐旭可能误解成了羡慕的目光，得意地冲他们笑，顺便瞥我2眼。昨天我们刚从三亚回来，林哥直接刷卡给我买了钻戒。徐旭甜腻地笑着，举起手，夸张地转动无名指上的戒指，一边大声说：“17万，李记，要是小旭还跟着你吃苦，也买不起这么贵的东西吧？”林奇看着我笑。众同事，一个同事想说话，却被我制止了。林奇可能以为我没底气，得意地露出一口歪牙。年会前半部分，2个人专门坐在我前面，亲来亲去，周围的同事都皱着眉远离，给他们空出真空地带。我站起身，准备接下来上台宣布我入职副董的消息，可下一秒，台上的人却道：“下一个环节是我们公司林先生和徐小姐的订婚仪式。”林奇和徐旭兴高采烈地向台上走去，场外甚至涌来几个记者。我皱起眉，订婚仪式和记者原本确实是我安排的，可在徐旭把我甩了之后，我就通知助理取消掉了。怎么现在还有这个环节，而且换成了林奇和徐旭的名字？台下不太明白内幕的一些人开始鼓掌，徐旭高兴得满面红光，拿起话筒踢我：“在这里还要感谢我的前男友李记，他没钱的生活让我深深知道了钱的重要性，才因此认识我现在的亲爱的。”台下的议论声轰的炸了，我的手机开始被我爸妈轮流轰炸。我按了静音，直接走上台，拿过徐旭手里的话筒：“这个环节现在取消。”我微笑，针对本次管理人员的疏忽，我会在会后一一进行管理和约束。徐旭脸上的媚笑顿时裂开：“李记，你凭什么取消我们的订婚仪式？你算什么东西？”林奇也皱眉：“李记，我知道你嫉妒我中了6000万，还嫉妒小旭喜欢上了我，可是你凭什么取消？你有什么权利？凭他是我儿子，不行吗？”我爸慢慢走上台，脸色沉肃。林奇瞪大眼睛：“董事长。”徐旭傻了：“林哥，你说什么呢？”徐旭辞职前只是一个前台，根本不知道董事长长什么样子。但林奇和我在同一个部门，有时候我爸借着视察的名义来看看我，林奇摇着尾巴上前巴结，对我爸长什么样子再清楚不过了。徐旭仍然坚持：“怎么回事？保安呢？我们的订婚仪式怎么上来2个不相关的人？快把李继和那个死老头赶出去！”话音未落，就被林奇死死捂住了嘴。林奇还算有几分小聪明，现在肯定明白了我真实的身份。他脸色惨白，肥厚的嘴唇不停颤动，拖着徐旭给我爸鞠躬道歉。我爸看都没看他们，走到我身边：“这是我的儿子李记，之前能力不行，扔进基层历练了2年，现在我年纪大了，就让他回来接我的班了。”我爸拍拍我的肩：“好好干！”台下掌声如雷。林奇和徐旭缩在角落，像2只扭曲的老鼠。徐旭盯着我，还在拼命摇头，嘴里嘟囔着什么。我简单说了几句入职感言，随后道：“在我任职期间，除了对同事们工作上的要求，还要加强个人道德方面的约束。”台下的人刷刷看向林奇和徐旭。我想，比起学历和能力，更重要的是人品。人品不佳的人，我会根据情况予以开除。我们的工作环境
一定要是一片净土。年会结束后，林奇和徐旭飞快挤到我面前，一脸谄媚：“李哥，我是真没看出来，你竟然是董事长的儿子，怪我，怪我。”他嘿嘿傻笑着，一边打自己的脸，他还真舍得使劲，一下一下，很快把他的肥脸抽红了。刚刚那么得意，你看他现在这个讨好的样子，笑死了，想在甄少爷面前装逼，被打脸了吧？路过的同事纷纷交头接耳看向他，林奇咬牙切齿，可撞上我的眼神时，还是扯出一个僵硬的笑。徐旭则眼眶泛红，楚楚可怜地看着我：“阿季，你怎么不告诉我你是董事长的儿子啊？这还怪上我了。”徐旭上前要挽我的手，我心里恶心，一把甩开。我清楚地看见林奇盯着我俩差点碰在一起的手，眼里无比阴毒。我打断他们的表演：“你们也不用费力讨好了，总之之后我们也不会再见面了。”林奇讪笑：“怎么会？以后在公司。”林奇，你被开除了。林奇的假笑僵住了，他见我表情不变，终于破防：“你牛气什么？你以为我没钱是不是？我彩票中了6000万，我现在就创业，以后赚的比你多了去了。你不就是家里有公司吗？就算你家有钱，小旭也看不上你。你就是个死舔狗，你说谁是舔狗？”江雪摘下墨镜，笑着走过来，徐旭堪称清秀的脸在江雪面前毫无还手之力。他极恨地看着江雪，被江雪翻了个白眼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我笑着揽住他的肩，江雪啵地亲了我一口：“来看看我的未婚夫有没有被野狗缠上。”徐旭忽然响亮地啜泣一声：“江姐姐，你能不能帮我？”“不能。”江雪歪歪头，徐旭脸色扭曲了一刹：“阿季，我是真心爱你，娱乐圈的女人那么脏，你……”我彻底阴沉了脸色，吓得徐旭闭上嘴。我皮笑肉不笑，小雪现在的一切都是靠她自己得来的，而你像水蛭一样附着在别人身上吸血，却说别人脏。别让我再听到你污蔑我的未婚妻。林奇骂骂咧咧，拖着徐旭要出门。徐旭不乐意，一边还是来抓我：“阿季，别！”我阻止：“你和林奇睡在一起的时候，不是骂我骂得很起劲吗？”徐旭见我不动摇，也破了防：“明明不是我的错，你隐瞒身份，骗我你是个穷鬼，我当然要找个有钱的了。难道我劈腿有错吗？”我被他的感人三观弄笑了：“劈腿无罪，难道你是章鱼？我之前1个月2万。”徐旭每次都花得一干二净。平心而论，有多少人月薪能达到2万？作为女朋友的他，肆无忌惮地花光那些钱，甚至还嫌少。真的没有想过是不是自己的问题吗？我不再看他们，转身走了。公司里很多人都是江雪的粉丝，堵在大门口，兴奋地围观。成群的记者一拥而上，上前采访。问到我们的关系时，江雪大大方方道：“他是我未婚夫。”林奇和徐旭被粉丝堵在公司里，气得发怒跳脚，指着我俩大喊了些什么，我没有听清，不过应该不是什么好话，因为他俩立刻被认出来是绿了我的人，被群起而攻之，只好抱头鼠窜。没多久，江影后和某上市公司继承人的恋情一时火爆全网，连上好几条热搜。林奇和徐旭在网上拼命抹黑我俩，被有心人扒出身份挂上网，又惹来一顿群嘲。我让律师团针对他俩造谣的事情起诉，全权交给他们处理，自己不再关心这2个人，而是一心投入到公司和与江雪婚礼的准备上。人的贪欲是永远填不满的沟壑，
我没有刻意关注林奇和徐旭，不过有的是人乐于把他俩的倒霉事分享给我听，更何况倒霉事还不少。林奇中的那6000万，扣了税，到手也就4800万。他俩这一段又是买豪车，又是买奢侈品，就花了不少。被我辞退后，林奇可能是受了打击，非要创业，他自己又不乐意费心费力，只想投钱，然后坐收其成。于是投资了很多规模不大，但他觉得很有发展潜力的公司。每个公司的情况都不一样，但结局很一致，赔光，存款也大大缩水，直接腰斩。徐旭冷哼一声，回来了，正好告诉你，我把你甩了，收拾收拾滚出去吧。天，我徐旭看中了一套价值1000万的大平层，林奇不乐意，俩人又是吵又是打，还进了几次公安局。徐旭看林奇不愿意，改口要999万的彩礼，寓意长长久久，要给他弟弟徐耀祖结婚用。林奇更是不愿意，吵着要和他分手。可现在他俩的事情早就被网友熟知，整天拿出来嘲笑。林奇根本找不到合适的女人，要么是他喜欢的，对方看不上他，要么就是愿意跟他结婚的，他觉得人家图他的钱。最后还是回来求徐旭复合，被徐旭敲了一大笔给徐耀祖花。徐耀祖也不负众望，拿着钱去赌，结果赔了个底掉，浑身上下就剩裤衩，还背上了一屁股债。这段时间，我和江雪已经见过双方家长，准备好了盛大的婚礼。江雪的父母也是和我爸妈合作的企业家，光是我们的彩礼和嫁妆就有10位数。婚礼前夜，徐旭不知道从哪里打听到我家老宅的地址，哭着上门求公道。他说我玩弄了他的感情，要么我娶她，要么给他1个亿的赔偿费，不然就把我告上法庭，让我家公司股价暴跌。结果被我先下手为强，直接报警送进了局子。他还真去起诉了，不过没有证据，很轻松就被我解决。至于我们之前住的房子，虽然是徐旭的名字，但能查清全部由我出资，最后还是判还给我了。徐旭再怎么哭叫撒泼，也没有一点办法。我把它卖掉，钱捐给了山区。最后的最后，听说林奇把钱赔得一干二净，甚至反欠了一屁股债。之前的迈巴赫也低价卖掉了，还去找徐旭要之前给他买的那些首饰和奢侈品。两人大吵一架，大打出手，甚至还用上了刀。最后双双先进医院，再进监狱，没个几年出不来。我带着江雪去孕检时，正好碰见2个人浑身是血抬进医院急救的一幕。天理昭昭，报应不爽，他俩真是天生一对。而我余生将和真正爱的人一起度过，所到之处皆是坦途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